今天是2026年7月15日。最近两个新闻应该是引发了全国的热议，一个是蒋方舟，一个是贾浅浅。先是蒋方舟，学术不端行为坐实，人大进行了通报，进行了相应处分。紧接着今天西北大学也通报了贾浅浅涉嫌学术不端行为，然后也进行了相应的处分。其实他们两个人的事情已经发酵了很长时间了。从去年清华大学的教授肖英就实名举报蒋方舟涉嫌抄袭，并逐一列举了他的线索。但是作为蒋方舟来说，他是逐条否认，并于今年7月份还进行了报警。然后人大在第一次通报中对蒋方舟进行了支持，只是说他存在一些问题，并不涉及学术不端。至于贾浅浅，今年4月份有博主实名举报他论文抄袭，西北大学当时也说启动了调查，但是3个多月过去了，什么消息都没有。直到蒋方舟的通报发出之后1天以后，西北大学也发布通告。其实这两个结果应该说早在公众的预期范围之内，但是为什么还引发如此热议？其实我感觉公众反感的不仅仅是他们的学术造假行为，因为作为文学领域的，他们都是一是天才少女，一个是文二代，他们写的那些东西可以说有多少人看呢？大家反感的更多的是他们这些领域由于自我封闭、近亲繁殖，形成了一个独特的封闭的利益共同体，也就是说我们常说的学阀。这些学阀他们内部进行利益交换、利益输送，针扎不进，水泼不进，形成了独立的山头。如果一个普通人在这个领域里做出一番成就，如果不爱山头，其实是非常之难的。这是人们最痛恨的一点。说到这儿呢，可能会说我一个做门窗的还关心这个干什么？其实你会发现很多社会现象都有它息息相通的地方。你像我们做门窗行业来说，其实这个行业里存在着大量的行业的壁垒，一些企业包括一些商家，他们以一种极端的劣币驱逐良币的方式，然后以次充好，大量的低质低价的产品冲击着市场，最终让消费者很难选购到质优价廉的东西。你比如说同样一个产品，它的报价比你的成本价甚至还要低，但是顾客并不知道，最终往往是以次充好、低质低价的东西大行其道。其实你换到你文学圈也是一样，如果像这样的人，他们写的东西，他们又有这么高的社会地位，又有那么多人吹捧，大行其道的话，作为我们普通的读者来说，我们又能看到多少好东西呢？那换到我们这行业里来说也是一样，如果大量的劣质的产品冲击市场，作为消费者，他又有多少辨别力能买到真正好的东西呢？所以说很多事情它看似没有关联，其实都反映了我们社会中一些运行的不合理的逻辑。当然好在我们现在通过互联网的监督也好、曝光也好，让这些问题正在逐步的解决。我们也期待着通过这些事情的解决，推动着我们在某些领域向前迈进。当然作为我们窗人来说，我可能做的不多，我只能是扎扎实实做好自己的产品，用真材实料，绝不偷工减料，回馈每一个客户的信任。好，今天就说到这些，明天见。